乡亲啊，咱继续要来看的是森林未了的海丰村，徛伫个红头水尾，庄仔头大部分的乡亲拢有饲粉牛啊。今年因为较欠雨水，再加上空气中有害的捕猎啊，这拢影响到气温啊的水质，致使粉牛啊来死亡，工商界无损失到五成以上。未了的海丰村伫红头水尾，大部分的居民拢是放粉牛啊为生。不过今年长时间欠水了后，阁落大雨的状况，造成真济粉牛啊死亡。生活不管是人还是跩生物跩吼，若去染着的吼，大部分拢是有影响足济。这生物的物件，互你染着一天尔，着第二天着开始咧死啊。损失是足大诶，因为一部分诶粉牛啊死亡了后，就会开始烂，肉烂去，搁会生菌，菌搁会伫水中团开，造成粉牛啊死亡严重，损失至少五成以上。你若做粒，咱就卖无钱，啊，只要搁啊大粒就搁死，嘿，足好死诶，蛤蟆足好死诶，我那污染太重咧啦。粉牛啊，歹收成，造成市面上粉牛啊嘛减少真济，有甚至规区拢无啊。因为天气影响到农畜业的收成，粉牛啊，农最近的日子实在真歹过。